酸菜鱼接上个视频如何劈鱼片的详细做法后，今天分享给大家酒店式详细鱼片的上酱过程，如何让鱼片更加的滑润。劈好后的黑鱼片呢，我们加水和盐，搅打至5-6分钟后出胶。一是为了去除杂质和腥味，二是使蛋白质在蛋白酶的作用下迅速分解，成为人体容易吸收的各种氨基酸。氨基酸就是鲜味的来源之一，鱼肉呢更加的滑润Q弹。这个时候呢，鱼肉已经非常的嫩，用清水洗净后呢，稍微沥干水分，加盐、白酒、胡椒粉，搅打至4-5分钟后出胶，鱼片的纹路呢变得模糊，然后再加入1/3个蛋清，少许的生粉，搅至均匀后分油备用。冰箱冷藏15分钟呢更佳。下个视频分享酸菜鱼之如何烧制过程，关注我，为美食点赞。